来一堆小螃蟹，给大家做一锅奶香口味的螃蟹爆米花。咱们把火打开，开始搅拌，不停的搅拌啊，你要搅拌均匀，这样咱们做出来的爆米花形状才好看，受热均匀嘛，爆的才圆嘛。你们猜这是啥螃蟹啊？它是个虾片啊，油炸之后就会膨胀的，跟爆米花一样，翻炒之后就会变大，属于粮食放大器。虾片你们是不是只吃过圆的？是不是只吃过咸的？但是我猜你肯定没有吃过这个甜的虾片。今天我就教大家做一锅甜的虾片爆米花。虾片正常来说是要油炸的，和爆米花炒不一定会成功，但是我们可以尝试一下。哎，看到没有，虾片开始膨胀了，我感觉要成功了，这一锅要成功了，咱们的爆米花也准备要爆了。好，咱们继续翻炒它。哎，马上要爆了啊，马上要爆了，马上好了啊，马上就要爆了啊，准备盖子啊，马上就要爆了啊。哇塞，看到了吗，小螃蟹出来了，哇塞，爆了爆了。来，我们赶紧把盖子盖上，盖上盖儿以后啊，咱们就晃锅，你能一直晃咱们就不要放下来，要是累了你就可以放下来歇一会儿。像我这样锅特别轻的，咱们就一直晃一直晃，让它糖充分的裹在咱爆米花上更好吃一些。你看现在爆的差不多了吧，咱可以把火关掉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关火。哇塞，看到吗，已经冒出来了，把盖儿都顶出去了。来，3、2、1，开盖。哇塞，太香了，超成功的。